你猜，你怀孕了。我怀孕了？啊，难道你自己不知道吗？不可能。为了你自己的婚姻，我建议你不要把那件事儿告诉沈侯。长春给你发的微信，什么意思啊？我们离婚吧，这孩子跟你没关系。记住啊，回去以后跟沈侯什么都别说，千万别让他知道。知不知道？我刚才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在这儿等你了。我多希望，刚才从那儿出来的人，根本就不是你。就算我跟小陈聊点私事，不想告诉你，这能说明什么呀？说明什么？沈浩，跟他说点事儿。你自己看，啊，这些照片。能说明什么？这是我妈之前发给我的，这些加在一块能说明什么？你告诉我。我以前告诉我自己，不要什么事情都相信，但是我今天亲眼看到，承志，你知不知道我跟严小晨已经结婚了？她是我老婆，我是她丈夫。这几张照片我可以解释，解释。那你倒是给我解释解释，什么叫做不能被我发现？什么叫做回去之后不要告诉我？啊？我知道小陈是你的老婆，但好像不是所有的事情都必须要告诉你吧？人都需要隐私的，有些事情知道了对大家都没好处。承志，你不要总是摆出一副比我更加了解小小的样子，你这种样子特别恶心，你知道吗？啊！沈侯，沈侯，还手啊！沈侯，我求你，你还手啊！沈侯，你更有本事还手啊！你根本已经还手了。这是你家钥匙，不行你不回去，我先还给你。你那个枪，我不会再回了。
你喝得太快了，这两天睡眠不好，你少喝点儿。你看你，一会儿说茶养生，一会儿又不让我喝。哎呀，我这心里头乱得慌。你说那个严小晨，会不会把事情的真相都告诉沈侯呢？说句心里话吧，我真的不是对他有成见。哼，在公司看到他第一眼的时候，我还蛮喜欢这个女孩子的。可是当我看到他的简历，越看我越害怕，我越来越觉得他就是沈侯顶替名额的那个女孩。我心里难过，可是没有办法，我就怕万一他们两个走到一起，将来有一天发现了这一切，那两个人更痛苦啊，对吧？沈侯，儿子，你跟那个严小晨……妈，我不想再听到这个名字。这是严小晨没有告诉他事实。你怎么知道？你看他对咱们那个态度啊，他一点都不记恨我们。那他为什么不告诉沈侯呢？严小晨可能跟我们的心情一样，不愿意让他受到伤害，想保护他吧。真是能把这个秘密严守一辈子就好了，永远不要告诉咱们儿子，那样我们就没有反对他们两个在一起的理由了，是吧？毕竟是咱们害了严小晨他们家嘛，对吧？我还想喝茶。和女朋友吵架了？如果是因为你妈妈跟你发的那几张照片，我们可以做出一些解释。其实我们误会小陈了，那些照片拍摄的时候角度是有一点问题的，我和你妈妈也是刚刚才知道的。这不重要。是，这不重要。所以我和你妈妈觉得这个女孩也没有什么不好的。如果呀，她能够原谅我们所做的一切，包括以前我跟你爸爸不再反对你们两个在一起，是我们会对她像自己的未来的儿媳妇一样好吗？对，我们已经结婚了。你结婚了？我趁你们不注意偷偷拿走了户口本，和他结婚了。啊，那不是挺好的吗？但是我刚才发现他在城市人家，而且我拉他，他竟然不跟我一块走。那你有问他为什么吗？没有。哦，是这样啊。既然你们都结婚了，那就是小两口了呀。小两口有什么事情说开了不就行了吗？妈妈，你们能不能先出去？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孩子，妈跟你说。哦，
我和你妈妈先出去啊，让她自己待会儿。笑笑，昨天是我情绪太激动了，我状态不好。我知道，我昨天一定是误会你了。咱们说说清楚好不好？其实我昨天晚上就过来了，我想见你，可是你电话关机，我想上楼找你，可是我怕打扰到你，所以我就只能待在这儿。对不起的人不是你，小小，什么意思啊？沈豪，你妈的反对是对的，从一开始我俩在一起就是个错误，我俩根本就不合适。我知道我妈过去有很多做得很过分的地方，但是我妈昨天晚上都跟我坦白了，她跟我说了第一次去找你说了些什么，第二次去公司找你又说了些什么，她都跟我说了。她还说，只要你能原谅他们以前所做的一切，她今后会竭尽所能地对你好。小小，我爸妈不再反对我们了。你妈只跟你说了这些啊？说这些难道还不够吗？笑笑，现在只要你跟我说清楚，昨天晚上你为什么在程志远家待到那么晚？你们到底聊了些什么？干了什么？你只要跟我解释清楚，我都没事了。我们离婚吧。你说什么？我们离婚吧。不是，为什么呀？你总得给我个理由吧？我到底哪儿做的不好？你跟我说，我改还不行吗？理由就是，你昨天晚上没有误会我，从头到尾对不起你的人是我。我也没必要再给你解释什么，请你以后别来找我了。小小，放开我。
谁是严小晨的家属啊？是我。你是？我是她丈夫。啊，病人没什么问题，就是没注意饮食和休息，导致了低血糖昏迷，加之病人怀着孕，身体又比较虚弱。什么？她怀孕了？你不知道吗？你爱人没告诉你啊？没有。那，你确定她怀孕了？你们是怎么搞的呀？都这么长时间了，自己怀孕不知道啊？等她输完液，你们就可以出院了，尽快到我们妇产科来做一个产检。哎，谢谢你。小小，我们有孩子了！我的天哪，我们有孩子了！男孩还是女孩啊？男孩的话，肯定长得跟我一样；女孩的话，跟你一样。我的天哪，我们居然有孩子了！你醒了，小小。我怎么在这儿啊？你突然晕倒了，我给你送过来的。你知道你为什么会晕倒吗？低血糖呗。你只猜对了一半，还有一半，你猜你怀孕了。我怀孕了？啊，难道你自己不知道吗？不可能，我经常内分泌失调，原来有这样过，不可能怀孕。小小，你是不是还在跟我赌气呢？是不是我昨天误会你，还有刚才在小区门口你说那些话，是不是在气我，对吧？小小，我求求你，别生我气了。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我一直以来有很多地方做的不好，但是我现在是爸爸了，而且我爸妈也接受了我们的婚姻。我想，你现在应该搬到家里来住，这样。怀孕特殊时期嘛，我爸妈也好照顾你，对不对？到家里来住。不可能。你是不是又累了？那你再睡会儿，输完液了我再叫你，啊？我就在这儿啊。在家休息吗？身体如何？为了你自己的婚姻，我建议你不要把那件事儿告诉沈侯。呀，
晨，长春给你发的微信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觉得是什么意思，就是什么意思。我只相信你说的。我们离婚吧，这孩子跟你没关系，现在没有，将来也不会有。你终于承认了，是我太蠢了。我一直幻想着你跟程志远真的什么都没有，我还祈求你的原谅。我就是个笑话，叶小晨。去离婚吧，你还好吗？我现在在你们家小区门口，你把楼门号发给我。你走吧，不要再管我的事儿了，我自己解决。小陈，哎，严小陈，你怎么把针头给拔了？你看这都出血了。严小陈，喂，喂。老弟，去最近的医院。好。
我怀孕了，可是我告诉沈侯说这孩子不是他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我如果不这么说，他是不会死心的。我怎么就跟他成为了一家人？我不敢想象，如果沈侯他知道这件事以后，他会怎么做？他也会难受死的。所以，我与其……所以，与其让所有人都痛苦，我还不如自己先结束这段感情。还得跟你说个对不起。他误会我俩的关系了。但是我不能跟他去解释。既然我说要帮忙，不管什么忙我都会帮到底。好，别哭了。你明天能陪我去趟民政局吗？小陈，你真的不会后悔吗？毕竟沈侯是孩子的父亲，你要真的离婚了，孩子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。我只知道我现在只有这一种选择。没事啊。李小晨，让新欢陪着和旧爱离婚。你可真行！上车吧。准备啊，为中老年人设计一套服装啊！现在这个像咱们这个年龄段的人，很多人都不会穿衣服。但你这个颜色会不会太鲜艳了？这个颜色不好吗？你看我这个。回来了。回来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一副垂头丧气的样子。你妈问你话呢。没事儿，你看你的样像没事儿的吗？有什么话不能跟爸妈讲啊？我离婚了。哼！从你偷户口本出去注册结婚，我觉得你们就是一个过家家的游戏。现在，游戏结束了，啊？儿子，听妈说句心里话。啊！你们两个既然都已经离婚了，那你跟严小晨这一篇就算彻底的翻过去。
你就当自己做了个梦，现在梦醒了啊，该面对现实了。你现在很年轻，又是个男人，你该考虑的不是成家过日子，你应该想想自己的事业，以后这么多年要做什么，对吧？不要因为一段情感就让自己一蹶不振，懂吗？从今往后，把自己的重心挪到事业上去啊！嗯，你妈说这样正好。哼，你呀，明天起就去分公司上班，也不要干什么销售了。我看就从经理做起吧。啊？随便吧。哎，你这叫什么话啊？随便吧。哎，他随便就结婚，这随便就又离婚，当个经理还随便。真是气死我了，哪那么多随便。行了，别生气了啊，茶凉了，我给你泡点热茶去去火。哎呀，随便。哎，麻烦问一下，那个心血管科是在这一层吗？啊，这里是 A 区妇产科 ，B 区心血管科在那边。其实真的不用陪我来的。还好我陪你来了，要不然的话，谢谢啊，我都不知道你营养不良。看来最近啊，不能让你加班了。单子出来了，你看一下。喂，哎，方姐啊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在上海的医院看病，我看到小陈了。啊？他生病了？不是很清楚，但是有一个男的陪着他，只是他们俩是从妇产科出来的，我就没有上去打招呼。妇产科，男的，是不是上次他带回来的那个沈侯啊？我看着好像不太像上次那个小伙子。哎，要不这样，我拍张照片发给你啊。喂，妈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公司呢。学会撒谎了是吧？啊？陪你一起去妇产科的那男的是谁？我，你是怀孕了吗？不是，你怎么知道的？要不是田阿姨告诉我，你打算瞒我多久啊？啊？你跟我要户口本，是不是去登记结婚呢？结了没有？那孩子是谁的呀？哎，不是，妈。严小晨，你现在胆子是越来越大了啊！未婚先孕，你要不要脸呢你啊？我跟你说话呢，在听吗你？赶紧回来，从上海给我回来，把事情说清楚。怎么了？你妈说什么呀？我妈知道了。哎，沈侯，你现在人在哪里呀？啊？
我说你现在是不是应该去公司上班呢？你没有忘记怎么答应我的吧？啊？我不管，你对我是有承诺的。一个男人在社会上应该讲信用，对家庭应该有责任，你懂吗？我已经跟你刘叔叔讲好了，你去上海分公司啊做总经理。你今天，不不不，你现在就去。我要你现在就去上班。沈侯，你妈我把你养这么大，你这心里头就有一个严小晨吗？没有别人了。喂，你那儿怎么这么乱呢？你在搞什么名堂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行不行啊？我看他状态不太对啊，得出什么事儿了。个屁！你都不行，下来！别管我，我不管你，谁管你？现在怎么了？天塌了，没杨永晨你不活了！我说，别管我，还有，别提他。小沈侯，我不管你，谁能管你？这么多年兄弟白做了。从现在看，我们整个上半年业绩还是不错的，所以我觉得下半年还是应该更……啊，说到哪儿了？没什么，你休息一下，准备吃饭吧，我们下午再谈。别看了，出去吧。
办？我该怎么办？我到底该怎么办？是我们公司新来的同事，刚刚办完入职，我还有个会，你带他熟悉一下。啊，森迪姐，我想下午请个假。你这两天怎么了？状态那么不好。我劝你不要因为感情的事情耽误工作。下午把事情解决清楚，明天开始打起精神来，好吗？好。来，星辉。那是你位置，他叫 Cindy 是吧？说话像爆豆子一样，你都不知道我刚刚紧张死了。这儿，没事儿，你熟悉了他，你就知道他人很好了。我一会儿还有点事儿，我就今天不能带你熟悉公司业务了。啊，好，没事儿，我忙你的，我就是想中午请你吃个饭，谢谢你的，那就下次吧。好，李辉，哎，这是我大学同学刘星辉，你好，见过见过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得先出去，就麻烦你帮我带他熟悉一下公司业务，好不好 ？OK， 没问题。不，你去哪儿？私事儿。哎，陈总，他们俩不会真有什么吧？啊？说什么？他们。没什么，没什么，就算有什么，你还是不知道的好。哎，认识一下，珍妮，廖松。你好，你好，少打扰他，走，带你熟悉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会议室。不好意思，大老爷们儿等个电梯还插队，你好意思吗？不好意思啊，对不起，着急。严小晨，严小晨是哪位？啊，进来吧。来，我帮你吧。谢谢谢谢。第一次怀孕吗？是。结婚了吗？离婚了，有人陪你一起来吗？我们是有规定的，做人流手术最好是有家属陪同。你们要仔细确认了手术同意书上的所有内容，签字之后才能进行手术。有任何后果，我都自己承担，所以我自己签字确认就可以了。你还有什么疑问吗？都可以问。事关你的身体，我们也希望能够充分的沟通，避免有可能产生的一些风险，确保你在术后得到良好的恢复。我做完手术之后需要请假休息吗？当然，无痛人流只是在手术的过程当中通过麻醉减轻疼痛和不适，但是在术后的半个月之内还是会有可能产生一些持续出血的现象，如果你不休息好会引起感染，
甚至引发盆腔炎，所以必须通过充分的休息和一些口服的药物来促进你子宫的恢复，并且术后半个月之后及时来医院复查，避免留下不良的影响。我最后再跟您确认一下，手术前一天晚上10点之后不能进水进食。你从昨晚10点之后到现在没有再喝水吃东西吧？没有。好，手术同意书你看一下，签个字，签字之后就可以让护士带你去手术室进行准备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问一下，这里面有没有一个病人叫严小晨？请问您是病人的家属吗？我是他朋友。病人的隐私我们无权透露。你不能这么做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看你出了公司，不放心就跟过来了。这位先生，马上就要手术了，请您在外面等一下。小陈，这件事情你一定要想清楚，别做让自己后悔的事情啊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我考虑得很清楚了，我现在是个成年人，我自己要做什么事情我自己能决定。你们快推我进去。等一下，小陈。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不告诉你事情？因为我知道你是真心爱着沈侯的。现在你们不得已而分开，你不能因为一时冲动而打掉你们的孩子，你就知不知道啊？这位先生，请问您是他的亲人吗？不是。你是他现在的男朋友吗？不是。你是他体内受精卵的精子提供者吗？通俗地说，你是他孩子的父亲吗？不是。那么抱歉，既然你无法为他负任何责任，恐怕也无权干涉他的决定，麻烦在外面等一下吧。进去吧。我的争执不睡，你累了在天黑，多完美的一对，还是说自以为傻话离开了嘴，代价也许昂贵，什么时候你敢追故事的结尾，有一个缺，十月有一个节，太多人不虑危险，赌一个完结，就寂寞凭香烟，方向感凭直觉，一半心酸一半喜悦，推我们到重逢的街，我们是两个半月，分开走一圈，聚会会作为时间字里行间。九号桌先生您好，再来跟我真的非常非常诚心的想请您跟我一起吃个饭，地点我已经定好了，时间由您来决定。喂，
应该好好谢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帮助，但是我们两个之间差距太大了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我在什么地方可以帮得到你，也就只能是说谢谢谢谢再谢谢了，希望以后能有机会让我还你这个人情吧。重逢的街，我们是两个半月分隔走一圈，就是因为我们家穷，没钱没地位，所以好欺负的。如果不是因为他的自私，我当年根本就不会掉到我爸，根本就不会出意外。是他间接杀害了我爸，他毁了我们一家。你为什么不经过我同意就跟着我回家？窥探别人隐私很好玩是吗？还是你觉得你帮过我，你就可以随便进入我的生活？这可不是之前的所谓的朋友还是老乡能解释得清楚的吧？我只是觉得，有的时候就算你知道真相，但不一定换回来好的结果。我只想看到你开心，我不想看到你难过。与其让所有人都痛苦，我还不如自己先结束这段感情。我只知道我现在只有这一种选择。杨小晨，开门！杨小晨，开门！先生，请你保持安静，这里不让喧哗。我现在可以回答你刚才问我的问题，我可以对他负责任。我不是他的亲人，我也不是他的男朋友，我也不是孩子的父亲，但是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你，我可以用我自己的人生对他的人生负责。我现在就要去干涉他的决定。杨晨，先生，先生，你冷静一点。杨晨，先生，别人自己放弃了手术，你现在可以带他回去了。我们下面还要准备另一台手术呢。对不起。小陈。不好意思，给我们点时间。我明明已经下定决心了，而且我也知道我只有这样做才是对大家都好。可你知不知道，我刚才一躺在那儿，我发现我做不到。李子走了，你的选择是正确的。我现在我也不知道我的选择到底是正确的还是错的。我只知道孩子是无辜的，我真的没有权利去结束他的生命。虽然我现在给不了他应该拥有的一切，也许他以后也会恨我，但是我现在，我只想尽我的全力好好的去呵护他，我要把他留下来。放心吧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啊！你要不先去房间里面把衣服换了，我在楼下等你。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他真的蛮关心你的。
谢谢。你最近都没怎么好好吃饭吧？给我20分钟，给你做顿好吃的。啊？去沙发上休息吧，啊。我帮你吧。不用了。需要帮你做什么吗？不用了。我帮你洗菜。真不用。我给你倒杯水啊。谢谢。我来吃吧。哎，没事，我可以的。哎，你慢点。呀。哎呦，你看嘛。我发现，我每次心情特别不好的时候，你都会请我吃好吃的。谢谢。嘴里面有东西，心里面就不会那么空了。好好吃饭，营养才跟得上。你现在啊，最重要的就是养好你自己的身体，这样才有力气继续战斗下去，对不对？小小啊，这难过归难过啊，但你得吃饱饭呢，你不吃饱了，你怎么能去战斗啊？怎么了？没事儿。来，谢谢。小小啊，你看你这门锁的，真把自己锁上了哈。看爸爸给你做的鱼汤。吃饱了吗？要不要下楼走一走啊？刚好可以送你回去。不用不用，我自己回去就可以了。我不是特意送你，就是吃饱了饭，出去散散步而已。那我收拾一下，你不用管，不用管。
沈侯，猴子，你别跑了！哎，猴子，你来这儿是因为还在想他吗？我只是想来看看，和过去道个别。我原来还没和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和他的感觉就像是黑夜和白昼，永远擦肩而过，又特别像天空和大海，虽然彼此映照着对方，但是天空永远拥抱不到海洋。我和他是在这儿开始的，就让这段感情在开始的地方结束吧。这个地方风太大了，别感冒了，我们回去吧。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啊？心情不好？心里堵得慌，上来透透气。你每天都这么忧心忡忡的，对肚子里面的孩子不好。这人啊，有时候心情好与不好不是自己能决定，况且我还经常决定不了。你突然想打掉孩子，
是因为你妈那天给你打了电话吗？我们那天在医院被我老家邻居阿姨看见了，她告诉了我妈，我妈就非逼我回去跟她解释。可如果我告诉我妈说我跟沈侯结了婚又离了婚，她肯定不会让我把这孩子留下来的。所以我还不如自己做一个了断。那孩子的事情你想怎么跟你妈说？我可能会被打一顿，然后她会跟我断绝母女关系，这样已经习惯了。但是既然我已经决定要把孩子留下来，我就会尽我最大的努力给她最好的生活，陪着她长大。你知道吗？单亲妈妈不好做的，有许多现实的问题需要解决。别的不说，孩子是没有父亲的，本身就要承受各种异样的眼光。要是你妈也不接受的话，光凭你一个人的爱，恐怕不能弥补她内心的缺失。这样对孩子成长非常不利。我的人生怎么那么难啊？你早晚会知道，长的是磨难，短的才是人生。所以这就是我的人生，我必须要独自去面对这些。我现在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。什么办法？就是我跟你结婚，这个孩子所有的问题都不会再是问题。你也可以告诉你妈，这个孩子是我的。陈志远，你疯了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就当我有病吧。哎，不是，为什么呢？你要钱有钱，要事业有事业，要相貌有相貌，只要你说一句你想结婚，应该大把的姑娘想追着你来吧。你为什么要找我呢？那只是一种形式，你可以当做是一种交易。交易？那交易也是要在双方都有利可图的情况下才能正常进行吧？我在这个婚姻中我能得到好处，那你呢？你能得到什么？好，那我就来说说我们彼此之间获得的好处。首先，你需要婚姻来养育这个孩子，对不对？啊。你要给你妈，给你的亲人一个交代，算是解决了你眼前最急迫的问题。而我也需要婚姻，来给我的家人，给我的亲人一个交代，让他们不用再为我的婚姻而操心，我也可以安心地继续做我的事业。所以我觉得，我跟你结婚，是一件双赢的事情。你的理由，虽然听上去都很有道理，但是我认为还是不可取。你我非亲非故的，你为什么要帮我呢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对不起。喂，妈。杨小晨，我现在在车站，你立刻来接我。哎，怎么了？我妈来了，她在车站。哎，你现在过去不太合适吧？你妈现在在气头上，你还怀着孕，这万一真的要动起手来。这样吧，我先让老李接你妈去我家。为什么要去你家呀？你跟你妈现在最好不要单独见面，有我这个外人在，你妈多少也会顾忌一些。但是我总得自己去面对这些问题吧。我现在是在为你肚子里面的孩子考虑。
程总，辛苦了，老李。阿姨，请进。妈，房子挺大呀。你的，你够有钱的啊，叶小晨，你本事够大的，知道傍大款了。我跟你爸爸这一辈子本本分分的，怎么有你这么个女儿啊？我没有妈，丢了个脸！阿姨，妈，你给我们的脸都丢尽了，你呀！轻点，你撒手！妈，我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那沈侯怎么说啊？你不是因为傍大款把他甩了吗？你告诉我，这肚子里的孩子谁的？说，妈，有本事做不敢认是吗？你跟我说，这到底是谁的？阿姨，这孩子是我的。不是妈，你听我解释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你们这到底做的是什么事情啊？啊？妈，我都妈，我都没脸。哎，颜值强。你怎么养出这么个闺女？我说不让你上上海，不让你上上海，上上海你就学这个呀你，啊！你听我说，要脸呢你啊！我都觉得没脸。妈，妈，妈，没有你这么个女儿，我不是你妈。妈，你听我说，这孩子不是他的，这孩子是……不是，阿姨。这孩子就是我的。刚才小陈跟我置气呢，所以才说这孩子不是我的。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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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，你以为你有钱，你以为有钱，你就敢回你做你鬼吗？妈，小陈有男朋友。你为什么要这么折腾他呀你啊？你们这两个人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现在这怎么办呢？啊？阿姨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跟小陈结婚的。我会对他负责到底，给他一个幸福美满的生活。我是真心爱他的。看来现在只能这样了。可是，你大好的条件，你怎么就甘心被我这么耽误啊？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我现在也不着急结婚，你也没耽误我什么，我只是在我空闲的时间里面帮了你一个小忙。结婚对你来说，就只是个小忙啊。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是绝对的，它没有绝对的好，也没有绝对的坏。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那我们就坦然面对。如果
遇到了你喜欢的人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们就马上离婚。好，我答应你，等过了这关，将来的事情我们将来再说。来，新娘子笑一下。好，来再笑开一点。没关系，就这么拍吧。哎，好，来，一二。这不会是假证吧？妈。您放心，这肯定是真的。我下午就回去了。程志远，光领了证是不够的。你们两个做出这样的事，丢尽了我们老严家的脸面。怎么挽回，还要看婚礼怎么办。妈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让小陈风风光光的嫁过来的。等婚礼的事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回去接您。结婚请柬就这么发了？你真不打算做点什么了？你觉得我能做点什么呀？乔宇，你出去一下，我有话要说。我要休假，休长假。我最近实在是太累了，我要去欧洲，机票和酒店都订好了，你什么都不用说，我一定要走。我没说我不放人。你确实应该好好休息一下。玩得开心，不管你休多长时间的假，都是带薪的。程总真慷慨，那我不客气了。对了，程总，抽空把你们家密码锁的密码换一下吧。万一哪天我喝多了酒，再去你们家，程太太该误会了。我上周已经改了。
乔总，热闹好看吗？哎 ，Cindy 姐，跟我没关系。等会儿再说。哦。行了，别看了，忙你们的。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就是要来跟你解释这个事情。我和陈总是假结婚，因为我怀了沈侯的孩子，但是我和他现在不能在一起，所以陈总就帮我隐瞒这个事实，用婚姻帮你。这个其中有太多事情我不知道怎么去跟你解释，但是我和他真的就是假结婚，我俩不掺杂任何感情。你没有掺杂感情，不代表他没有掺杂感情。等我度过这一关，我会第一时间跟他离婚的。什么时候？把孩子生下来的时候。我无话可说，请你出去吧。对不起。耀晨，你的婚礼我是不会去的，我无法给你们祝福。这也没什么好祝福的。你觉得走了能解决问题吗？不然呢？留下来，让所有人看笑话。我送你。你怎么还没回去？跟着我干什么呀？你就这么出国了？
就带一个包。有什么是不能买的吗？你觉得你这是一个成年人的成熟之举吗？你考虑过自己的安全问题吗？你的证件带全了吗？你的酒店订了吗？还有你在巴黎有朋友吗？下飞机有人接你吗？这些你都不考虑，你就一个人走了？你不觉得你话很多吗？我不觉得呀。我觉得。现在离飞机起飞还有四个小时，我先带你去买东西，好不好？我不想跟你继续在这个地方。墨迹。我只知道，越早离开这儿，就越早能找到我的真爱。你把东西买全了，也不耽误你寻找真爱。走，让开，让开。这次不是，想哭就哭吧，反正高空两万尺，没人看得见。